它是世界上最笨的鸟，基本上没有智商，还被称为鸟界的二哈。它叫做鲸头鹳，看起来就长了一颗又萌又乖又蠢又呆的榆木脑袋，是一只实实在在的非洲钢铁直鸟。由于自身缺陷，连叫都不会叫，脸上还有一张席拔子一样的大嘴，嘴巴虽然大，但是把食物送到它的跟前，嘴连张都不会张一下，每天不是眨着它那双充满智慧的双眼看着你，就是一见你就鞠躬。这一看就是学到了薛之谦绅士的精髓，遇到特别喜欢的人还会拔下自己的羽毛当作礼物，也不管会不会把自己的毛给薅秃。别看它长得呆呆傻傻，人畜无害，吃鱼的时候还专挑鳄鱼吃，鲸头鹳在捕猎的时候安静如鸡，它能几个小时动也不动地盯着猎物，然后趁其不备张开大嘴一举拿下。你怎么喝了口水？完犊子，今天一天又白干了。别看鲸头鹳蠢到无人能及，但是它却是世界濒临灭绝动物之一，世界上仅有5000只，所以大部分的鲸头鹳都需要人工饲养。不过呀，它是靠实力把自己送上了濒危行列，因为鲸头鹳面对天敌临危不惧不服就干。